然后老弟这面炉子啊，外壳吧是做了2个厚的不锈钢，你就算你长时间不用，老弟我这个无烟球炉它也是不会生锈的啊。我炉子从上到下，从里到外，它是没有一丁点的铁，全部都是做了钢制，而且收到货之后你可以烧什么燃料，16块钱一个啊，某多某宝上都有卖的，行不行？带着风机，带着风罩，不挑燃料，不挑工具。收到货之后，你可以烧玉米棒子、生活垃圾、无烟煤、有烟煤、煤饼、煤炭、煤球，